大家好，我是刘毅。为什么您炒的青菜颜色发黄还不好吃？关键是做法不对。今天大厨给大家分享一个饭店的做法，按照这个方法做出来颜色翠绿，好吃还有营养，喜欢的赶紧试试。今天我做的是炝炒小白菜，有的地方也叫杭白菜。把小白菜放在水中清洗干净，这是我们自己种的小白菜，无农药的残留。如果买的小白菜一定要放在水中，加入食盐浸泡15分钟，尽量多洗几遍。把小白菜的杆的部位用刀拍一下，然后再切成段，这样炒的时候更容易入味。杆稍微切小一点，叶稍微切大一点，切好放在盆中备用。再准备蒜子稍微多一点，拍破剁成蒜泥，剁好放在碗中，放入少许的干辣椒和花椒，不喜欢吃的可以不放。食材准备好后，下面开始烹饪。热锅放入色拉油，猪油适量，把油烧至6分热，舀起一半的热油装碗作为明油用，然后开小火下入蒜末、干辣椒和花椒，小火炒出香味，把蒜末炒至微黄，倒入切好的小白菜，大火炒香，炒至大概20秒左右。炒这类似的青菜呢，一定要大火快炒，猛火热锅才能炒出好吃的青菜。炒至菜叶变软后，开始调味，放入适量的盐和少许的白糖提鲜，开大火翻炒均匀，挂开锅里所有的调料，再加适量的水淀粉，勾点薄芡，翻炒均匀，再加上刚才舀出来的明油，再次推均匀即可出锅装盘。这样做出来的小白菜翠绿不变色，色泽诱人。我是刘毅，每天一道家常菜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。